6个人玩一个手机，上学还上学呢。昨天晚上在这个西藏巴族县双阳文化公园这边露的营啊，这边太宽广了，只能免费停个车，真的搭帐篷连个遮阳避雨的地方都没有。昨天晚上3点多的时候突然降暴雨，哎呀妈呀，给我们直接把整成水帘洞了，给帐篷里边真的直接全部他妈淋成落汤鸡了。然后今天我听别人说，在我对面啊这个2楼啊有荒废的楼啊，说那边可以露营，咱们今天咱过去露可以露可。早知道怎么还能淋雨呢？咱说了，哟起来了李哥，嘿。给大家看一下子，昨天晚上那个雨啊，就顺着这个管道夸夸就往下流啊！你看这李哥这个帐篷下边都湿的。昨天我们4个帐篷啊，一致的全都搬到里边去了。李哥，我听说上面有荒废楼呢。荒废楼？对，上面有水有电，环境还贼拉好，而且那个地砖还是地板砖。是2楼吗？对呀，咱过去看一下去。我过去看看去，要不？你去不？那走吧。走呗，咱上去看看去。然后还有一点值得要说的是啥呢？搁这个巴族县双阳文化公园对面这个广场啊，然后边上有一个这个百宝汇家生活超市啊，这里边包括说你去采买一些生活物资啊，包括蔬菜乱七八糟做饭啥的，里边啥都有啊，锅碗瓢盆啥的啊，柴米油盐酱醋茶都有啊。走呗，李哥，咱现在去2楼看看去。早知道昨天有2楼那样的地方，我操，今儿还能淋成落汤鸡，是呢，还能干成水帘洞。听说上面有水有电啊。走着。啊，听说搁这边有个楼梯口，搁这儿上去。哎。下边怎么还有个数据线呢？哎，哟，这儿就有俩人搭帐篷的啊！听说上面还有电呢，咱上去看录个一录个。哎，你好，大哥。哎，我什么有股屎味儿呢？我的妈呀！啊，这边有电啊，老铁，这边好多人搁这充电宝呢啊。该说不说，这个味儿确实很浓烈啊，老铁们。哎呀，哎我天哪！哎，我你们这干嘛呢？捡了个数据线，谁的？不是你们的，在外边捡的。你们这是干啥呢？你们几个人，6个人玩一个手机，上学还上学呢？不是已经放假了吗？没有，还没放假。明天放中午，现在中午那个休息时间。哦，休息时间。这上面能搜着我，温哥亡命天涯就是我，你搜一下子，看能搜着我吗？能搜着不？温哥。宜兰哪里的？我是北京的。我是天津。听说过天津吗？天津。没有。听说过吗？对，那就是我。温哥亡命天涯。是你吗？是的。点幕 ，OK。然后刚才碰见几个藏族小老弟儿啊，好家伙，6个人玩一个手机，你敢信吗？这你受得了吗？该说不说了，也是上学这个年纪啊，尽量少玩手机啊，多学习啊，多读书多看报，少吃零食多睡觉就完事儿了啊，这样才能提高自己学习成绩啊。老铁们，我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2楼这边了，我看到了好几个这个荒废的屋子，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子。我靠，这就是那个荒废屋子。我的妈！有哎呦牛粪味儿呢！好家伙，是不是牛粪呢？这玩意儿了，这玩意儿露营肯定不太行的。这昨天晚上下雨的积水啊，这是昨天晚上下雨的积水。这屋这还有个屋呢，啊，这屋还行，这屋倒没有屎味儿。这屋还行啊，李哥，这好多门这都开着呢。然后这边这个楼完全是属于荒废状态啊。这屋也还行，这屋也还行啊，这么多水呢这块儿。我的妈！这屋里有人呢！我靠，这屋不赖哎！我靠，这地下边还有地砖呢，这以前是干啥的呀？这玩意儿跟装修的工业风似的。哇，这边还有很多这个垃圾啊！看来老哥在这边待的时间不短了。我靠，拿这当家了，真不赖，真不赖。这以前应该是个酒吧吧？我瞅着这玩意儿了。上面还有2楼呢，去2楼看一看。哎呦，上面这个平台也够大的啊！我感觉还是下边好点。我这搭了几个帐篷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帐篷。我操，还有条狗呢！我操，别我！哎呦，好家伙，真不赖啊，真不赖。都是骑行的，这块都是骑行的。对，这骑友之家。对，大哥您啥时候出发呀？天气好这个出发，现在断了5根辐条，走不动了。车的辐条断了5根。向怒江畔。这玩意儿需要买个车的轮毂呗，
还说买辐条啊？买辐条寄到咱屋。我的妈！干到波密，干到波密。现在还能骑吗？现在还可以，应该还可以撑吧。还能撑100公里？到波密要200多。 200多。对，到然乌嘛，寄到然乌嘛。先到咱屋。对。然后到波密。对。波密有个挺大的圆通的那个快递站，很多人都是买东西寄到那里。哦，大哥从哪里过来的？广东汕头。广东汕头，骑了多久啊？3个多月。3个多月，骑了多少公里？3、4千，3、4千公里。边玩边走嘛，没有感觉。哦，还不赖啊！今年多大了，大哥？你看我像几零后的？我看见90后吧，应该。80后的，还好。奔四了，80后的奔四了。哎呀妈！今天在这儿待几天了？第二天。第二天。这2位大神待了快20天了。快20天了。啊，里面还有一个。该说不说，这环境确实挺好。听说这儿有水有电。有。是吗？是属水有电。哦，那儿还有个卫生间呢。自来水。看看去。哦，这边是卫生间。我靠，真不赖哎！平时接水吃饭都用这点水，真不赖啊，真不赖，水挺足的，水挺足的，真不赖啊！这边绝对是一个挂壁好地方啊，可以称得上是一个世外桃源了啊！我们叫骑友之家了啊，骑友之家，真不赖。回去。他这以前是个酒吧吧？应该。是荒废的酒吧。你看精装的东西还在是吧？哦。墙上的。他这个估计当时装完了之后都没有营业，我感觉。对，你看哇，还有插排电哦。都是新的。啊，上面有电啊！啊，上面有电啊！老铁们，真不赖。我靠，这儿还有个音响呢！这是原来这个音响就在这儿，还是说有老哥们来这边？哦，原来这是酒吧自带的啊。这个全新的也不便宜。全新的，不知道是啥品牌的，不是 GBL 吧？GBL 应该算一个品牌了，啊，这老哥车子也坏了。对，他就是在这里哦，等快件呢哈。哦，这你们都认识吧？对，我们3个一起的，是我们3个骑友。哦，都认识哈。哎，其乐融融，大家呢来自天南海北，没事在一块吹牛逼，吃吃喝喝，挺有意思哈。挺好。平时做饭都在这儿哈，吃的水也是这个水，对，不会闹肚子吧？水是自来水。水是自来水就行。上面还有居民，这个是自来水。哦，不是中水就行。对。打算还要在这儿待几天？看天气还有那个情况吧。 OK。等快递。行。还有老铁们，这个地方确实是个好地方，该说不说的，有水有电啊。完了，这个还是一个荒废的那个酒吧，当时可能说没开起来吧，但地面确实是地板砖的，感觉还是相对来说挺干净的啊。再说这个氛围挺好的啊，老哥们亲切的称呼为这儿为骑行之家。现在这边老哥们有个7、8个老哥在这住着呢。然后我看看吧，今天如果我不前往下一站的话，晚上我也就搁这住了，这你受得了吗？